你们玩 ，1 2 3 4 5 6 7 8，看一下刚进山啊，这些才是精品。今天来了几位四川的朋友，带他们体验一下捡菌子。表哥是不是穿的有点太多了？走，出发！我们自己又出来的男的那个，来，谢谢。其实要穿上吗？来2个美女，来鱼。好长啊！谢谢。今天想买带四川的朋友捡菌子，出发！注意安全啊！今天朋友比较多，为了更好、更方便服务四川的朋友啊嘛，今天选择了1对1服务，一个人带一个啊。小表弟阿福表哥把朋友们都带好，阿福安排2个小姑娘给你带，你1对2。这2天菌子的话不是很多，主要是你们来的不太巧。上面有一个那个珊瑚菌。这片区域都可以看一下啊，这片区域是一个小菌窝。这下面还有一朵，小的就不要，小的不要。它会长大的。2窝，3窝，然后这边4、5、6，这个是我之前留下的，都在。我们等所有的朋友到了，我们再捡，好不好？让大家都体验一下，一个人捡1窝。我这个位置的话是有好几窝，然后每个人采1窝啊。快点，美女们，来，一个人给你们捡1窝，谁先来？你们谁先来？来，快急嘛！谁先来？捡这个，来捡这个，从下面这样平平的切过去。哇！平平的切。这样吗？对。切平平吗？切的有点歪，没事。手抖的哈，有点紧张。手有点抖啊，美女。没事。这么大的菌。哦，可以。哇塞，起高了一点，起矮了一点点，但还不错。今天的第1个啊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来，表弟把菌脚削一下。然后兄弟们，你们玩 1 2 3 4 5 6 7 8，来，兄弟们，轮到谁了？轮到这个美女了。从这里往前一点，平平的割过去就可以了。来，这个是马利窝菌，比那个鸡枞菌还要好吃的菌子。对，切。没事，用力一点。哇，漂亮！美女踩这个漂亮。哇，来给小表弟。不要吗？这个不要，这个过了段时间它还长。它还长吗？啊，轮到你了吗？轮到我了。好，你来一个，上面这个留着啊，好，然后你就从这里嘎过去一刀，上面那个。哦，对，漂亮，完美。你这个手法跟我的差不多了。不要动它，剪出去。来，那个留一下。好，2小坨，上面那坨也可以抠。好，直接起。漂亮。来，小表弟，看一下刚进山啊，刚进山得那么多，可以哦，大兄弟，可以，不错，把叶子挑一下，不要让它太难看。我们这么漂亮的菌子，来，你总来一个，掏一下，你总来一个，稍微掏一下就行。今天的虽然说比较小，但是我们人比较多，就全给它采了。像平时这样大的我都不采的。好，给我，还有1窝，都由你来采。哎，哇，这个可以啊，可以，这个是珊瑚菌和那个鸡油菌，这个可以吃的，可以吃。来，我们就把这些交给小表弟。OK 了，把叶子挑一下，刀子给我危险。小麦哥，你看一下这个给兔子吃。阿福哥，这个给兔子吃。四川的朋友，这个是可以吃的，但是这个我们狗都不吃。看一下，哦，这个不能吃，这个是毒的。那个也不能吃，那个也不能吃，不能吃，那个也不能吃，不能吃，走。
那这个太小了，我们就不要了。我来给你们示范一下，看一下我的技术怎么样。这个才叫技术，看到没？把它捂起来，还会长。来，你怎么看这个不能吃啊？来给小表弟，他们吃这个是白奶将军啊。白奶将军啊，就照着这个剪就行。然后奶将军啊，你划一下它会有乳汁。阿福哥的50.0卡姿兰大眼睛上货了，不错不错，不错，这个很不错。看我的刀法 ，OK， 剩下的留着，剩下的留着。来，还会打嘞。自由菌啊，福哥。擦，来，盖一下。好，阿福哥的战利品，看一下我们的小背篓，满满当当的，就是洗的时候比较麻烦啊。这个是喇叭菌，喇叭菌它可以吃，酸，味道比较酸。不要吗？啊，不要那个喇叭菌，不要。什么？我看一下。刚刚我好像看那个了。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要啊。那个也不要，那个不要。阿福哥，这个是好像也是干巴菌的一种，哇，好像也是干巴菌的一种，但是我们不吃这个，不要啊！这个我们不吃，你们可以拍个照，这个挺好看的。不吃吃不了吗？看一下今天的规模比较壮大啊，整座山都被我们承包了。没事，你们菌子都可以先捡着，待会我帮你们挑一遍就行。待会我把没毒的挑出来，有毒的你们带走。这个不是奶浆菌，这个是毛角乳菇，特别像奶浆菌，特别容易误食，肠胃炎毒性，千万不要吃。好了，我们全体都有啊，往上走一点点，往上走，往上走，走，往上走，往上走。这个是奶浆菌，但是有点坏，坏了，不要了，这个品相的我们不吃。这里，来，小胖墩，别踩到了啊。这里啊，啊，对，这个可以轻轻的刨开一点，这个可以掰吗？可以掰，可以掰。你用你最喜欢的手法去掰就行。有这样的吗？能发现吗？这里也有的。那小人吗？没事，可以要了。跟上，小班的朋友走前面，这2个正班的。这后面那个三伏菌的吗？嗯。山伏菌它也是分很多品种的。这个长得有点丑，不要了。不要了。你们可以把嫩的采一点点，然后丑一点的就不要了啊。蜘蛛没事，我们这边蜘蛛没毒的。来，往我这边走，小场面啊。那个我们不吃，然后你们就挑着一点捡，长得丑的就不要了啊。黄豆。这个菠萝一捡多了吃不完，随便搞一点就行。我们打包去。来，放进背篓。看一下这个山伏菌的规模，占据了半壁江山呀！来，可以在这里薅一点，我们就差不多了。我们今天搞两三个菜就行。就在前面那个位置转一下就行，不要走太远。你走不得了。不走了。这个是黄干巴菌，味道不好。美女还捡了2个灵芝，灵芝可以拿泡8+1，可以带回四川。可以啊，看这个是最完美的，这个还嫩，这个等它我全长开，这个白边没有了就可以。那个是自由菌，注意安全啊，注意安全，这个路比较滑。1个多小时的收获，1个小满贝，然后小表弟这里还有，这里，这些才是精品。走，收工了。今天来了那么多摩托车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
5个摩托车，这个不是我们的。走了走了，收工收工。到家了到家了，不是来偷，这是我家的。这全摘了，全摘了。为啥？这么晚啊？熟了。来，这个看一下这个，来，拿着吃啊。我别打。累不累啊？今天？还可以啊。也洗。不好意思不好意思。这些干巴菌和鸡枞是我昨天捡的。今天人马比较多，又来到我们的慢匕首业加工了。我认为世界上最难处理的菌子就是这种干巴菌。你看，上面全是松毛。马牛哦，要出去哦。今天还要烤肉。马牛是这。这个是夜景色，夜景色嘞。哦。吃了吗？来。还有一个菜，还有一个菜，小米菜。今天的报告淘汰赛了，让兄弟们好好休息一下，他们明天要回四川。